今天没有陈倩楠，今天没有罗雪莉。大家好，我们是步步来站，今天只有我们俩。对，今天我们要为大家制作一个特别好喝的饮料，清凉解暑，对，美味可口。那你看这些 有什么呢？有醋啊，辣椒啊，孜然，鸡精，盐，辣椒油，辣椒粉。那我们就开始吧。要放什么呀，玉林？先放牙膏吧，毕竟。对，这个呢。这个才清凉。对。就喝下去呗。呀！搅拌一下。哟。然后放什么？按顺序来吧。嗯。妈呀！辣椒粉。辣椒粉。确定不会死？哎！天啊，这番茄酱，咦，哎呦，我闻到了那个牙膏的味儿，这要拍我们的脸呀，这盐，妈呀，闻一下 ，no， 对，蛮香的其实，啊，小喝也是，又要喝，这鸡精也倒进去了。妈呀，这个是辣椒油，这是老干妈。啊！哟，再倒点吧。你别坐，等一下万一是你喝。一直搅拌一下。哟，其实蛮香的，就是绿茶的味道，就是某。对对对，那种绿茶的味道，还有点辣椒的那种。来，客户这么好喝，你喝吧。我不再加点这个了。不。好喝吗？好吃吗？嚼一下。你这么好喝，你喝。来，一直喂你。不，你喝。你喝。不，咱们公平起见。那么我们玩一个游戏吧，谁输了谁喝，好吗？哦，这个是要拼命节奏。喝下去会死人的。那我们就来跑步吧，然后我们从那边跑到那边，然后那边有两杯水，谁先喝完，然后谁就不用喝这个，好吧？这可是关于生命攸关的，怎么会拼尽全力？我也是，意思等着瞧。你别叫我害怕，我也害怕。你别叫我，我要穿凉鞋跟你一起跑。3、2、1。那这杯怎么办呢？一人就买一口吧，一起喝了。哎，没办法，我先来。哇，真的、啊！玉子加油，玉子加油。来，我说一句话，你也要喝。嗯，喝。我是，不，坤坤是世界上最美的女人。不，玉子是最美的。
天我们要为大家制作一个特别好喝的饮料，清凉解暑，对，美味可口。那你看这些有什么呢？有醋啊，辣椒啊，孜然，鸡精，盐，辣椒油，辣椒粉。那我们就开始吧。要放什么呀，玉林？先放牙膏吧，毕竟。对，这个呢。这个才清凉。对。就喝下去呗。呀！搅拌一下。哟。然后放什么？按顺序来吧。嗯。妈呀！啊！辣椒粉。辣椒粉。确定不会死？哎！天啊！这是番茄酱。咦？哎呦！我闻到了那个牙膏的味儿。这要拍我们的脸呀！这盐。妈呀！闻一下。No。蛮香的，其实。啊，少喝点水，又要喝。这是鸡精，也倒进去了。妈呀！这个是辣椒油，那是老干妈。啊！哟，再倒点吧。你别做，等一下万一是你喝。一直搅拌一下。哟。其实蛮香的，就是绿茶的味道，就是某。对，那种这个，好吧。这可是关于生命攸关的，怎么会拼尽全力？我也是，一子，等着瞧。你别讲，我害怕，我也害怕。你别讲，我要撤凉鞋给你去。3、2、1。那这杯怎么办呢？一人买一口吧，一起喝。哎，没办法，我先来。